我们看到比特币当前的价格是在84000附近，依然是在延续这一段的反弹趋势，但是反弹的力度我认为还是相当的颓势，并没有对85000附近进行强势的上破。我们看到85000附近也是前期阶段性的高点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阻力关口。我们看到在前期的这一段的多头结构是在85000附近进行持续的测试。在3月15号，包括说在18号，都是2次的向上进行测试，都没有成功。进入回调之后，再次的向上破位。所以说，现在这一段的一个反弹的趋势，我认为还是一个针对这一段空头结构的一个区间的反弹。从整体结构来说，还是一个下跌的趋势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南哥，现在是2025年4月1号的晚上8点40分。我的频道主要是针对加密货币的行情分析和提供实时的交易计划。想要了解更多的免费公开策略和精准交易计划的朋友，可以从主页上方点击订阅我的油管和电报公开频道。我的公开频道有免费的公开策略，还有最新的走势分析，以及一些热点消息面的解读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今天早间的一个交易计划，我是针对这一段的一个反弹。从昨天开始，我还是强调这一段的一个上涨结构，还是一个反弹的一个趋势。我们看到前天跟昨天是有2次的对下方的底部支撑进行测试，81400附近，还是对于这一段的一个反弹区间来说还是足够强势。但是我们认为没有对85000进行上破，还是一个反弹的区间。所以说今天我们还是针对这一段的结构来做了一些交易计划。我们看到今天是我们在83000附近进行布局，因为我们看到从昨天晚间的底部上涨之后，在进行回调之后，我们认为还是会测试上方高点，回调之后没有对低点进行测试，没有对低点进行下破，还是会向上测试前方一个高点。高点之后，我们认为还是在这个区间之内做一些震荡的交易，在这个区间之内做高空低多的一些策略。包括以太坊在内，其实这2天的这2个币种的走势是非常的相似，这一段的一个获利空间也是有1200点的一个空间。还是提醒大家，没有进入我电报公开频道的朋友，可以从主页上方点击订阅。我们接下来继续看到盘面。我们知道近期美股开盘之后，一片的低迷为市场笼罩上了阴影，很多朋友担心关税政策可能会推高通胀，并且增加经济衰退的风险，纷纷转向避险模式。比特币自然未能置身事外。昨天比特币一度逼近81200附近的关口，这种大幅度的下跌引发市场情绪。然而，一条重磅的消息在关键时刻扭转了颓势。特朗普家族正式宣布进军比特币挖矿领域，这则消息迅速地点燃了市场，推动了比特币的价格反弹。但是，我认为特朗普家族的这则消息虽然说引发了一波上涨，但它的作用更多是停留在情绪提振的方面，难以成为趋势反转的一个催化剂。市场的真正转折点还是要等到关税落地之后。白宫近期的频频表态看似信号明确，但是特朗普的政策风格向来还是以多变为主。这些信息究竟是试探性放风还是确凿的承诺，现在还是要进行观察。关税不仅直接影响通胀的预期，还将牵扯美联储的降息计划。如果降息时间表再度推迟，市场的观望情绪可能会进一步加重。4月份的市场是充满了变数，除了关税这一个慢性的变量，月中发布的美国 GDP 数据还将成为一记重拳，直接撼动市场信心。虽然市场现在的不确定性正在层层的叠加，但是比特币尽管近期的价格波动频繁，但是我认为毕竟实质性的利空还是没有真正的出现。我们看到这一段的一个反弹结构，大家可以看到在底部其实走出了一个潜在的双底结构，从前方的高点下破之后，这里形成低点，低点之后再进行上涨，上涨之后再对前方的低点进行下破，然后再对前方的高点进行下破。潜在的双底结构其实走的并不理想，然后因为我们看到后续的低点是跌破了前方的低点，现在的价格其实是在整个的这个下跌结构的0.618的位置，0.618的位置形成阻力。我认为这一段的一个反弹结构是因为这段的空头结构，大部分空头在这里进行了获利了结之后，多头在这个位置发力，因为很多人的一个关键支撑位是放在了81300的一个位置，但是我认为这个位置只是一个阶段性的一个支撑。如果美股后续继续下跌，还是会对前方的低点进行一个跌破，下探的位置我认为还是可能会到78000附近的一个位置。现在的这一段的上涨并不是一个强势的多头结构，并没有对上方的85000进行强势破位并且站稳。现在的一个上涨仅仅只是这段下跌趋势的一个反弹，
并且说近期由于美股包括关税的政策落地，我认为还会有一个大幅度的下跌，但是下跌的空间我认为是有限的。因为近期其实有太多次特朗普的一些关税政策，其实市场是有了一个心理的预期，所以这次再进行的下跌，我认为只要不对前方的低点76000附近进行一个跌破，还是在这个箱体之内进行继续的盘整，认为还是能够在4小时级别形成一个强势的多头结构。因为之前我是跟大家提到过，现在的我们这些调整还依然是在一个日线级别的下降趋势线之内。在近期，如果在这个箱体之内进行调整，很有可能会对趋势线进行破位，包括说对这个箱体进行破位，形成一个新的多头结构。而且从日线级别来说，我们来看到日线，我们看到日线现在依然是一个多头结构。之前是跟大家提到过很多次，从底部上涨之后有进行回踩，回踩之后再对前方的高点进行上破。我认为这次只不过是存在一个深度的回调，回调之后是在从上方的一个盘整区间，然后现在转到下方的一个盘整区间。所以说，在这个箱体之内，只要不对箱体进行破位，我认为在近期是能够对这条下降趋势线进行破位，并且是对箱体进行破位，然后再形成一个新的结构。但是在近期，我们还是要关注到这一段的一个下跌结构，现在是并没有形成一个整体的反转结构。我们看到85000附近，对于日线级别来看，现在85000附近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阻力关口，只要能对855进行上破，是会形成支组转换。包括说我们从布林带的一个角度来看，现在是逐渐的在缩口。今天早间的视频当中也跟大家提到过，我认为可能会到下方的一个8万附近，或者说在前方的一个低点，也就是上一次我们在3月10号的一个低点，在这个区间之内寻找一个支撑之后，再强势的破位。总体来说，我认为近期的这个下跌结构还没有走完，包括说这次的一个反弹，也仅仅只是这一段下跌结构的一个反弹而已，下方的支撑我们还没有看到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想要获取免费公开策略的朋友，可以从主页上方点击订阅我的电报公开频道，或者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我。谢谢大家。